你们都是一起的吗？哦，要什么哥？来，哪个的？这个多了。下午的4点。18块9，算你18啊。那个现在香肠呢？一根了。还有什么？你猪鼻子吧？我猪鼻子还有一个猪鼻孔。这3块。还有什么？那这个和吃还有什么？牛肉。牛肉饼。你说一个，你说别个。有那个金的什么？我排在你前面，你看都不看我就点。是你先来的是吧，姐？我以为你们都是一起的，不好意思啊。哦，不好意思。这是什么？说他没说你。哦，还有什么？这什么？海蜇丝。这海蜇丝。还有什么？那吃3腐竹。可以了是吧？没有面筋的哈。面筋这个。面筋对，这个那什么面？4块钱啊。35块钱。35啊。嗯。还有什么东西？都在表面哥，你看你要什么？搞个鸡胗吗？一个针了。39啊。给这么大的啊。来，39找61啊。找61。你又没零钱嘛？没有。正常卖了啊。看为了动的。买不得就买不得了。妈，这怎么弄啊？他照给你了。钱马上找给你啊，哥。稍微等一下，在旁边啊。来哥，拿好啊，好。